已经知道，龙骨在长沙是围城的代名词，龙骨在长沙所有的楼盘都在围城，无一例外。我不想来，但是我不得不来。我想问一下，吴女士，您是不是已经知道，龙骨在长沙是围城的代名词，龙骨在长沙所有的楼盘都在围城，无一例外。您知不知道，龙骨的新风系统进气口和燃气出气口只有50公分？我吴女士，我非常钦佩你，我非常钦佩你。我听说您是因为您买了房子不满意，您创建了龙骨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成这个样子。更多新闻资讯请下载新京报客户端。